起丢。没有一起丢，有没有跟姐姐说谢谢？嘿嘿嘿嘿嘿，对呀。嗯。嗯。好啊。维尔，你跑到哪里去了？维尔走遐去啊？下面摇，我车甲锁着。嘿对，有啦，无就溜落去啊。来哥，我们去喂鸟鸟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好哈，宝宝，那你来拍哈。妹啊，哦。这里还有一块马蜂。妹妹，笑笑。咦？妹妹。嗯。哦，到头照，妹妹，呜，哔哔哔哔哔。给它吃。有没有像啥？哎，你的饲料是不是被吃掉了？你的饲料是不是被吃掉了？胃痛了，胃痛啊！在了，来到胃。好，我们要这样子开开哦，手手开开哦。它也会比较好。那你喂鱼好的好不好？没闻到羽毛味，这羽毛。苗苗，苗苗。哦，苗苗，你喂鱼好不好？我敢喂。板子不能站的那个。哦，鱼来了，鱼来了！哇，输呀！小二，这鱼儿。来喂鱼，来喂鱼。铁板现在打一打就有了。来，好棒哦！哦，快点拿吃掉，我拿给你拿走。被我踩扁了啦！就这里。对。大家真的会食物无良。哇，好多鱼哦！还是可以的，还 OK。不要摇。阿爸在看你看。根本是不敢。哎，不要动了，胡杨和念。你要不要喂娘娘？好。变成撞然后用碗一起都听他的。好，来，给我了。哎，电哥。好。给我啦！他还在看呢。鸟也怕了，你知道吗？还有东西在看。你们还可以再喂哦。他喜欢吃那个面包。吃面包的。给那个。你给他放着，他就敢吃啊。会有一点。来，他想吃。他会咬你手啊！不是，太大块了吧？他爱喝水，他配水喝。来，吴瑶瑶，来去跟那个拜拜。阿照拜拜，爷爷拜拜。慢慢招一手举手。那个是垃圾桶啊，你要拜什么？阿爸来，阿爸去哪里？给boy。哦，小心。乌鸦，你好。妈，爸爸。好好好。有。来呢？
真的？还有个阿祖。你看有啥家的手的手？汗疹。小心哦！要小心小心。阿爸，我叫阿爸。潘妹，妹妹，爸爸在哪？妹妹，小声。咻咻咻咻咻咻。丢掉哦！晓得嘞。对，丢掉哈，丢掉。那哥哥来，快点！哥哥来！好朋友，可是坏爸爸。好了吧？我去刚拍照片应该是不错的。还好吧？景不好是吧？还不错的啦，可以的啦，我很热。掉下去会怎么样？走了。有个丢了。开始了。走了。热死了。画面很你不说有风吗？有风很热。飞机来了。哎，来了！我一点没看到。有。有呀，飞机。你看。你那个，你要对。飞机，我看到没有？飞机，过来了。有。要钱的啦。要。
应该抱妹妹来看，妹妹。来了来了来了，你看有看到没有？飞机来了，赶快出来！坐飞机来了，这台很小声呢。对。拍到屁股没有？有。有。照出来不错。妹啊！妹妹妹。 不要！不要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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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，妹妹，哎，过去！妹妹，过去！妹妹，妹妹有没有叫阿爸？哦，妹妹。呀，贵啊，嘴了，看人家在讲哦，放下来。妹妹，妹妹，妹妹。 妹啊，妹，妹啊，哦，不要！哦，有，你要去给妹妹抱一下。来，我们来给走，我们也给妹妹抱一下，走，哎，小心。好，来给妹妹抱一下。不要，我不要妈妈抱抱。你要拍她肚子，那一定很合适。对，我知道 ，Yes I know。拍她肚子的话，我要坐着拍。骑在我头上。飞机，没有，飞机。 拉近很漂亮哦。啊，有，你起来啦！你是创啥笑？不要再捡石头了啦！妹妹飞机来了，赶快！有没有看到？我拉近可以看得比较清楚哎。对吧？有。不要捡有的没有的。 会掉下去的。好，你有办法把那个捡起来吗？拉起来。哦，不要做头都这么，下来。这个要把它摆开了。好的。哇，我手快断掉了。I know。还要抓着一个趴掉下去。哎，你要去哪里呀？
有坐好坐好。坐好，不要动。你看螃蟹在满满，你有没有看到？螃蟹满满哦。包包要不要吃？螃蟹在满满，有没有？螃蟹在打架。我直接拍螃蟹回去给他们看，有用吗？看得到吗？拍得到。背得清楚。真的吗？对，相信 Sony。让我们走前面一点来，你来，可以看到。也有啊，那是这个，在前面，在前面。我藏进去了。会啊，去干嘛？有人昨天就停在，我还在那个。这是有人掉下去是不是？嗯。不然怎么会有那种印？什么印？一个洞。不知道。这螃蟹回家应该感觉不错。真的。螃蟹好，可以慢慢。螃蟹在满满，你有没有看到？哦，螃蟹打架，你看。哎，你们拍它躲到洞里面的那个样子。有从洞里面爬进去，有没有这边？哎，那头塞得快点，弹涂鱼。弹涂鱼啊！不要动哦，不行。跌下去哦。啊，你也要睡觉？睡觉啊，必须得我睡觉。啊，寄居蟹，我看到也可好吃呀。啊，你来在等待。我也要。我也要。不啦，你接了我。船要走了。娘娘在飞，有没有看到娘娘？我都没有肉，全部都是一盒子。都娘娘。我要带你们去看海鲜。走，去吃螃蟹。你让妈妈带你看好不好？吃螃蟹哦。妈妈走错地方了，从这边绕出去。这种地方绕。没有。这边不知道。我以前你看你讲，呢？他坐着变这样。对啊，我知道。你慢慢转过来看，给他拍一下。哎，来，你看娘娘。哦，天空蓝天蓝，白天白，天线宝宝回家了，好不好？龙变豆了，你看没？哎，噔噔。哦，要不要这妈妈帮你扇扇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不吃了，要不要吃？来在这。不要，来。好，还有跟太阳说再见。瑶，这边。来，阿爸来。好，站起来吗？爸爸站起来。好，下来。来啊，你不用怕。不会，不用怕，跟在床头柜一样，很像。干嘛？爸爸，我要摸一下。啊，太小力了。再一下。哦，你真的很痛苦。我把你丢掉。丢掉好不好？好吧？坐一下吧。有人照相，小心哦。船。妹妹。快点。我看我今天不该穿鞋。这个没有多久，可能10分钟就下去。要不要吃？啊。
这个当然也在。那个巧克力。哎，这鱼还大哦。为什么是红？有动的，养老虎嘛，这个老板刚刚会吹，老板有吹声音没？可以，可以吗？可以。怎么样？啊？拖不到。再上。好，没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哎，不见了嘛。对呀、好无聊，看到太阳不见，一个人在左左右右、上上下下。左左右右，快乐，快乐。哎，好像还不够那个哈。这个打火机不行。没关系，我去拿。我们去拿打火机好不好？好嘞。妹妹过来，妹妹坐爸爸旁边好了。哦，过去啊，过去啊。来，安尼和阿爸旁边。哦，啊，开始快乐。好，哎呀，开始唱歌。唱歌有来，唱歌。来，祝预备开始。祝阿爸生日快乐，祝阿爸生日快乐，祝爸爸生日快乐，祝爸爸生日快乐。哎，你要唱歌啊，帮阿爸生日快乐，阿爸生日快乐，阿爸快乐，阿爸快乐。快！好，吹蜡烛给阿爸，爸爸吹蜡烛来，我们来一起吹，一起吹。来，也要吹。我们一起吹，1、2、3，呼，吹啊，用力。1、2、3，吹。呜，有没有烫到？烫眼睛还好。好，不要再点了，不要再点了。阿爸生日快乐哈！我们吃糕糕。那阿爸切蛋糕给你吃。哦，那阿爸，阿爸几岁？那什么奖？38。哎，38，对，38。来。阿爸切糕糕给你吃好不好？你跟阿爸说阿爸快乐，阿爸切蛋糕。各位讲生日快乐。好，给你恭喜嘞。坐好，坐。坐，阿爸切蛋糕。阿爸最后切蛋糕给友友满满哦。哦，友友过2天也生日，对不对？你长大一点就给你跟阿爸一起过生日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过2天阿嬷说要帮你过，你就可以吹蛋糕了，哈，妈吹蜡烛。吹蛋糕，蛋糕怎么吹？有这个给你妈妈好不好？好。好哈，还有生日快乐，你妈妈昨天没骗你吧？你们说生日快乐，会不会唱？出乐乐哦，好快乐哈！电风扇可以打开，你比较不会热。好。哎，阿爸蛋糕这边在这边给你吃。蛋糕。妹妹要不要吃一口？妹妹来。哎呦，妹妹你也拍得到。对啊，大前面起了。我调那个角度找了。你们过去一点，妈妈没拍到。来，过来，来。哎呀，这样都对，4个都拍到，对不对？妈妈弄蛋糕给你们吃哈，吃阿爸蛋糕，阿爸会生日快乐哈。妹妹也在看那个，吃一口还在看那个什么东西？看电视，对，看镜头。好不好吃？你同时这样同步哈，感觉就不错。对啊。哎呀。还在拍手。哦，有个拍手，这么厉害。妹妹，满满。妹妹满满。哦，妹妹爱食在什么？温度，但你这个，拢爱食这款面。哦，好吃哈。来。
来，爸爸弄，坐，不要下来，下来没有。爸爸给你喂喂哦，生日快乐哦。来，妹妹看电视，你看那个是谁？你给我怎样？来，有来，妹妹那个是谁？突破这个是谁？阿美啦。那是美啊。不要拿。这个不要拿，还在想。好吃吗？有没有好讲哦？不要买。对了，赶快吃吧。爱买那个我不敢买，我想那个应该。不行，不要。没有讲刚刚的。不要啦。妹妹你要吃喝那点啊，你不要再动哦。然后几岁？哎呀，几岁？不要玩，不要有。这不要吗？蜡烛对。蜡烛怎么讲？看到。哎，不要踩爸爸的脚，不要。妹妹，你看那个是谁？妹妹。那个老大榜哈，10个月，8公斤多。那是怎么样？我不知道，我很担心。我说我女儿已经9点4了，我很担心。她是女的。女的。好了，慢慢弄，哎，不要哭，妈妈在切蛋糕给你吃啊。好了，可以了。阿爸许愿。好，我许过了，好啊。好，要把它关掉了哈。差不多了。我去关了，你就可以。这个这不用。等下放来看哈。关了吗？好丢。面包对。哦，丢那么远哦！你看，鱼来吃，这个你。轻轻的，你不要掉下去。好厉害！鱼来了，鱼。都大只的，你看。哎，那太快，等一下，妈妈帮你吃。好，来给你丢。面包，赶快丢，鱼来吃。哎，鱼反正喜欢吃这个。对呀。吃掉。好丢。你看。妹妹，妹妹，要不要？妹妹，妈妈帮你吃。腿特写。妹妹。把它丢远一点哦。妹啊。丢远一点。站起来丢。不是，这样。妹。丢远一点，你看妈妈丢很远，你看。看我嘴里。妹啊，妹妹，鱼吃掉了哈。妹妹啊。咦？好，丢远一点，这样。妹妹。你看鱼来吃了，你看。等一下这边还有，你先不要摸，妈妈拿给你喂喂。不要摇。
你要跟鱼说好吃好吃，它才会来吃哦。啊！丢。哎，你不能吃啊！你要丢了，丢给你吃。有没有丢？丢啊！你丢，这样吗？这样。哦，妹妹，妹妹，咦？妹妹，哎，一片一下都吃掉了呢。对呀。好厉害哦！分食。没了，我们带太少了。我跟你说，等半条都全部带来，你又不要。太多了吧？这样没有比昨天鱼饲料还那个，鱼饲料还比较慢一点。它一次一片，那还得了？哦，好远哦！哎，有好厉害，再来，再给你丢。哦，好棒，好棒，好棒！来，再来。妹妹。月亮，对，来丢。洋洋，吴洋洋。吴洋，妈妈在哪里？拜拜，再见。吴洋洋，要不要去溜滑梯？要不要去滑梯？要不要去滑梯？我有月亮，月亮在哪里？我有呀，月亮。悠悠，来快点，走了啦。流浪家。那这样叔叔会打你哦。好恶心，有点太脏了。妹妹你啊，妈妈看一下。哎，拍到你薯条，把它吃掉你。妹妹，我实在很不好意思照到你的腿。你要长大会不会？照他的腿。啊。哎，他塞进去那包拢吃了呢。对啊。啊，妈看看。还不要打妹妹。切过去。你看哪？哎，你不要请妹妹。我也对啊，薯条怎么不拿给妹妹吃？你要给妹妹试试吗？这样吗？这样。妹妹谢谢。要吃，要吃。我也要。来跟妈妈干杯啦，快点。干杯。拿错了，抱歉。好，干杯！干杯！好，你喝。拿直的，好不好喝？好厉害哦！你这样看得到他脸吗？可以啊，多大？大头。不会被这个遮到吗？可以。好了，你叫阿爸来，叫阿爸不要开，叫阿爸来。我让妈妈买蛋糕再给你，你让阿爸来。你干嘛？
谢。薯条好不好？谢谢。啊，掉了哦，掉了不要捡了，吴友友。肉粽。那是麦当劳叔叔。来，擦手手。没有。哎对了，你要铁把长出来吃啊？洗完后了。在这里面的吗？对吧？哎，它里面整包薯条拿出来了，它又把里面的倒出来了。我在准备要喂妹妹，哎，你在这边袖手旁观，然后又一直讲，我不知道我要干什么。不要，来过来。它爬上去了。来，你这边吃薯条，薯条给你妈看。对了，他去拿那个。来，起来。来，叫阿爸帮你拍一下，快点。等一下，等一下。这么大脚。妹妹来，再跳一次。没。好了，不要拜拜，我跳给你看。没了，好了，快点，不要拍了啦，来吃东西。薯条，我不甚喜欢吃。这应该可以吃。吴友友，薯条有没有好吃？吃哈，对呀。大声一点吧，没有听到，好不好吃？大声一点。好吃。哎，不要吃那么多个啦，一个一个吃，慢慢吃。错，他把那个红茶拉过去。不是，红茶要到薯条。不要，溜滑梯在哪里？哪边？没看到啊？哪里？溜溜溜在哪里？哪边？在哪边？哎，要不要玩游戏？来跟你玩游戏哈。游戏。你看，你在干什么？哎呦，姐姐会变魔术哦。他就溜球。啊，吴友友，我对你是没什么信心。车车，哎，阿姨要球球跟你玩。来玩游戏好不好？好，叫阿姨抱抱。他叫我抱抱。好，抱抱好不好？来。好，来。啊，这怎么玩？来丢球。丢球球，丢到杯子里面。这里这样叫作弊嘛，吴友友。吴友友，阿姨说要规定距离3公尺。还没有。还没开始，还没。说还没，他已经很高兴。刘老，你不要挡住我好吗？啊，我不要挡住。还没有。吴友友，你会让阿姨很失望。阿姨说等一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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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。阿姨教你啊，教你啊。站这边好不好？在这边好不好？站着，不可以动哦。然后你只要丢到4颗球，对，还有一个请你吃蛋卷冰淇淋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好，那你丢，冰淇淋，丢，好，要丢，在这边丢，丢进去。
你知道？丢，妈妈教你丢好不好？看到这样丢。这样丢一定会跳出来的。换你，来丢。他一定要走这个小姐不要介意，她每次去碧潭玩都是跟她用作弊的。让我也可以。哦，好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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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哦，用丢的，不可以用棒的，用丢的。丢出去，要丢到杯里面的，用丢的。这样子丢，轻轻。丢，我要丢给你看，你不是很会丢球球，你在家里不会丢球球吗？在家里不是常乱丢吗？有，好，丢。你丢。哦，还有不错，蛮准的呢，好棒哦！来，再差一点点，再丢，好，丢，用丢的，不可以用放，好丢，用丢的。他趁你没看到，他趁他没看到。你好聪明。好，用丢的。阿姨说用丢的哦，哎，还是用丢的。你要什么色？红色。好，你丢。丢后面一点，丢那边，丢这个，丢那个。OK 了。皮卡丘，你会算？妹啊，妹，爸爸啊，快点给爸爸吃，薯条给爸爸吃一口好不好？好了，阿姨帮你进去。你说我进去好吗？不要。完了，阿姨没办法脱身。他们一般做生日都超几岁？差不多都是国小6年级。对啊，很想像这么小。对啊，我那天没有，我是那天来看，蛮小，蛮小，我8几岁。妹啊。好了，哇，好棒，完成了！阿姨给你拍手好不好？哦，好厉害哦！你要不要吃冰淇淋？要不要吃 ice cream？OK， 好哦，阿姨跟阿姨说谢谢。好，这个要收起来，阿姨再给你 ice cream， 放进去，阿姨去拿 ice cream 给你。对，不是，放到这里面哦。哦，油要去放了，快点加油！哦，哎呦，快点油放快点，快放！哎，哦，好棒哦！哇，好厉害，赶快放！没有，妈妈拿了，油不要拿，不要拿。哦，不要那边干嘛？生日快乐，来，油在这还等下吹，阿爸抱油油，妈妈抱妹妹。好。悠悠生日快乐！祝预备开始，祝悠悠生日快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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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What's your name? My name is 悠悠。来，吹蜡烛。你要这样，你没有快乐啊？不快乐才可以吹蜡烛啊。悠悠生日快乐！你坐这边，你坐中间啊，自己坐，他不要抱哈。快乐！好，开始啊！你要说快乐才有吹蜡烛。加油生日！要唱歌才有，对，开始。悠悠生日快乐！悠悠生日快乐！好，来，自己吹蜡烛。好了。哦，好棒哦！生日快乐！啊，悠悠今年几岁？你是悠悠今年几岁？2岁。哎，啊，你这个拿起来，这个给你好不好？阿爸买给你的啊，你要小熊还是要那个海豹？小熊还是海豹？一个要拿一个。小豹。海豹好，那自己拿。自己拿海豹。哦。哦。哎，先干嘴。好，切蛋糕给你吃好不好？好。好，悠悠生日快乐！悠悠生日快乐！悠悠你今年几岁？2岁。悠悠几岁？你今天太不配合了。先吃蛋糕，先吃这个。好。吃蛋糕好不好？没有。不要。他对这个很新奇，你知道吗？拿去吃，手上拿着。
你要跟先跟阿爸说什么？去拨一下，阿爸买给你的，给阿爸拨一下，快点。太小力了。用咬的。妈妈咬一下，快点，妈妈亲。给妈妈拨一下。啊，好爽，好爽！阿爸腿。啊！妹拨一下，妹没有拨一下。你今天寿星呢？不要，今天你最伟大，你要给妹妹亲一下，快点。快讲，妈妈咬。阿姨咬头又不见了。好好吃哦。好不好吃？这样。小，这是海豹。啾啾。好不好吃？那给妹妹舔一口。好，拿刀子来好不好吃？好吃。我讲哈。好。好，这个他会吃。我以为他不会吃。收起来，请放冰箱。那 QQ 糖的，老爸咬一口。那个盘子有没有？有，都在里面了。没有吗？他没有付吗？没有看到盘子啊。那拿去而出来好了。怎么那么贱？你怎么不要挑上面焦一点的哈，会比较香。对不起，每个都封起来。你打开不就看得到？只剩下3个。拍多久？以前跟我这个蹲。我忘记了。我也忘记，刚500块。爸。你都没有说快乐，只会想到那边吹蜡烛，对不对？好了，明天去跟阿妈一起吹蜡烛好不好？反正你明天还有一场。不用急，不用急，冰过之后比较难切。你看妹妹。你看镜头看得到吗？妹妹，干什么？我要过去。你看妹妹。好不好吃？好吃哦。我有吃这个什么？看一下，看一下。哦，有吃海豹，海豹吃掉了。快乐。阿爸吃。切吧。阿爸觉得啤酒蛋糕他4斤。这家里安尼对阿宝，比宝。开钱。今天放冰箱哈，比较难切，因为太硬了，它就比较浓。妹妹那边一点爱过来，谢谢哈，好乖好乖。妹妹跟你说谢谢是吧？你看妹妹的动作，笑死人了，你也不要一直这样子。你看妹妹。一夹。你先吃啊，我再切，快点了。我再切。你那糖等一下吃，先吃蛋糕好不好？先包起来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先包起来放进去，先吃蛋糕，等一下再吃糖。蛋糕吃完再吃糖。那妈妈不用，他吃糖，不要理他。明天再干你还不会。啊！你讲你。我跟我来说来了。有啦，有你的份啦，你不用担心啦。妈妈在切啦，好啦，来。好不好吃？哦，妹啊。啾脸，爱吃鬼，流口水，不给你吃流泪水。你看我蛋糕一个，蛋糕你生日不是吃过一次吗？来了。妈。他有看到蛋糕，你知道吗？他觉得起码看到的开心哦。而且是蛋糕，咱切蛋糕一下有动作。慢慢。明天吃的。那早那才关班。好看。好，可以弄掉，好无聊，就看人家在吃蛋糕，那一个很摇滚的，照起来吧，没关系了，算了。那这就赶快买鞋啊嘞！有剩10分钟，还照一照啊。爸。买啊，不要照。留着明天照的。对。爸爸。吴友友，有没有跟阿嬷干杯？外界对那陈太银行很敏感。来跟阿妈干杯。干杯。干杯。
呀，我有来，哦，喝完了哦。这么棒啊！我有来啊，就祝九九生日快乐，九九生日快乐，悠悠快乐，九九干杯，干杯！有没有快乐？有没有快乐？跟九九说快乐。爱干杯的，刚刚啉酒，啉不起来，记不记得？哦，生日快乐！还记得？先预祝你生日快乐，哎。就是这个，就是这个。还有抽奖是不是？没有。刷卡归刷卡，抽奖归抽奖。我有跟阿嬷讲，你今年几岁？哎，这才200多块而已哦，280。哦，我们上次聊完那个买580。对，录影带回整。哎，他差不多了。把它连起来吧。生日快乐！哦，他大粒哦，哈！你要不要大粒啊？啊！你要不要大粒？我遐粒啊，尔。没有，刚才大粒吗？来，祝你开始了吗？聊完回来。连蜡烛都还没点。来，再一次，来，你唱给九九听。天线宝宝不是常常在说再一次吗？真空讲刚刚讲到你滑倒，你在看怎样啊？真棒！啊，你啥？你找啥啊？打火机、蜡烛、蜡烛啦、刀叉啦、刀啊啦，应该是安尼对啊。我伊即摆也阮咧斗啦。细汉就加高水啦，大汉就无高水。大都可以啊。即两细汉嘛加高，只要靠我下讲我就遮尔咧。哎，细汉真歹咧。啊？俊良细汉真歹咧。哎，袂，咱老实讲吼，伊的脾气吼，比刘健好。刘健细汉较拗。恁姐嘛较佫强吼。这个也是那个，他不理你哦。哎，俊良较袂。但是不理你，他又不敢太过分。来了来了。切好了。啊，你无用问号，哦，因两个到底迄落讲。我对面。安尼哦。啊，阮俊良两岁尔。哎，好了。差5有一点话，没关系，放着就好了。啊，其实这唱才要赶快改，主要是大家热闹到底的。好玩就好。对呀。来，2个主角。打火机。你看生日难得家里的人哦，大家到底那个。要不要关灯？不用吧。不用了。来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. 来，跟九九吹蜡烛，2个一起吹。吹蜡烛。九九抱你吹蜡烛。用力。吹。哦，棒！你们这2个大小处女。你两个处女座同的啊？啊，就差生日差2天尔，你无感觉，一定感觉尔。好。切蛋糕好不好？哎呀，你今年几岁？哦，2岁哦，嘿。
你要不要吃蛋糕？来，好，来切蛋糕，跟九切蛋糕，好，暂停，暂停。 1、2、3，哦，好棒哦！这是公真的。好厉害哦！无情哦。啊，你后摆，后摆逐日拢甲你拿牛过好啊，较趣味啦。哎呀，啊，一个大人一个囡仔。嘿啊，你后摆逐日安尼较趣味啦。你若规拢会甲你抱讲，迄个我这种我都省掉，你知道吗？好吧，那大汉你就变破啊。你慢慢等，3岁你还要抱，4岁你还要抱，5岁应该不用吧？啊？4岁没有，他说切蛋糕啊，对不对？吴雅雅生日快乐，悠悠生日快乐。生日快乐，有没有？啊，悠悠今年几岁啊？哦，2岁哦，啊，你们生日快乐。有没有说有？快乐。快乐，快乐你的屁！装在家里。来，那拿来给九九，九九帮你装，来。姐姐帮你装，好不好？然后你可以不用这样切，因为这个比较小。妹啊，妹妹，一些都没有，现在上。小妹，咕咕。这个玫瑰花挡住了。不是，你就是后面那半不用切啊，直接一片一片切就可以。啊，如果要吃多的就切大一点，吃少的就切小一点。好，这个小片的谁要？我也要小片。巧克力拢个人妈啦，这个人妈上爱食巧克力，爱吃啦。上无爱食的巧克力。阿辉啊，雅文，你要吃大来小的？啊，先吃小的。先吃小的。来，阿俊良，寿星。寿星要吃大的，寿星要吃大的，听到没？那你吃这个，你吃有花的好，让你今年大发特好不好？来，吃大，你吃这个有花的，哎，对，来，我们这边。好。我雅雅看电视不要那么近。来吃。我还好，我还好。不要拍了，不要拍了。剩4分钟拍完吧。